小病成疾，首当其冲。他就跟我说啊，他这个大拇指最后一节不能伸直了啊。因为这个腱鞘炎呢，在更年期以后呢，尤其女性还是非常多见的。手指活动不便，手机手、键盘侠、妈妈手要警惕。像我妹妹，她是一个标准的键盘侠手机党。这就是所说的那个拇指手或者是手机手，它就是一种腱鞘炎的拇指狭窄性腱鞘炎的一种俗称。勤劳还会惹祸。织毛衣，有的人就总是在织毛衣，他只要闲下来就织毛衣，那么这样很容易造成这个手指腱鞘炎。本期健康朋友圈和你一起守护腱鞘炎。小白，这节目都要开始了，你怎么还鼓在电脑上了？我这不那个在这查这个资料呢吗？我跟你说，小鱼啊，就今天早上我一上班，就咱门口那李阿姨慌慌张张来找我来了。哎呦，猜什么事儿？啥事儿啊？这难不成跳广场舞被群众举报了？哎呀，当然不是了。他就跟我说啊，他这个大拇指最后一节不能伸直了啊。这之前吧，去医院这拍片儿都没有任何问题，但是我发现吧，他就这个大拇指的指根这个位置有一个小包，而且这个小包啊一摁特别疼啊。大拇指最后一节不能伸直，你说这是不是痛风啊？还是说筋断了？嗨，我觉得咱俩这瞎猜呢，这猜的也不靠谱。这么着，咱们俩赶紧啊去找个明白人，给咱李阿姨好好问问去。嗯，走走。养生路上不彷徨，朋友圈里找秘方。大家好，我是您健康路上的好朋友白羊，让我们掌声欢迎爱提问爱健康的陪诊员小鱼登场。大家好，我是专业陪诊员小鱼。欢迎我们的小鱼。小白，刚才你说那李阿姨，我觉得她是不是得那个腱鞘炎了呀？哎，小鱼哈，你别说啊，还真跟我想一块儿去了。那具体什么情况呢？我们还是要看看这个专业人士他是怎么说的。接下来呢，让我们掌声有请今天的嘉宾沈阳医学院附属中心医院手外科王延生主任，让我们掌声欢迎王主任。王主任你好，欢迎您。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沈阳医学院附属中心医院手外科的王延生医生。本期特邀嘉宾王延生，沈阳医学院附属中心医院手外科主任医师，硕士研究生导师，中华医学会手外科学分会常务委员，中国医师协会手外科分会常务委员，辽宁省医学会显微外科分会副主任委员，辽宁省医学会手外科学第六届主任委员。欢迎欢迎我们的老朋友王主任。王主任啊，赶快来帮助我们大家伙来分析分析，你说这李阿姨这到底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怎么突然就这手伸不直了呢？根据她的这个年龄啊，或者她这个症状，或者她自己这个反应，我感觉诊断是屈肌腱狭窄性腱鞘炎呢，是基本是可以确定的。因为这个腱鞘炎呢，在这个患者在更年期以后呢，尤其女性还是非常多见的。狭窄性腱鞘炎主要引起呢，就是说肌腱嘛，像刀和刀鞘的一个关系，就是肌腱呢，它一定是不是说这个，乱跑的，它因为它是一个力学的一个装置嘛，它一定是在一个非常固定的一个装置，在那个滑道。那么这个腱鞘呢，相当于滑道，它的滑道跟底下的骨头呢，组成一个完整的一个鞘。那么肌腱在这里动，那么肌腱在这里动的时候呢，就反复的摩擦呀、滑动，它引起呢就是肌腱的一个增粗的时候，或者腱鞘狭窄的时候，就引起一系列无菌性的炎症。其实说到这个腱鞘炎呢，身边很多人都已经得过这个疾病了。那像很多这个身边得过的人啊，他们都会觉得这个腱鞘炎不是什么大病。咱们平时啊，把这个这个手腕啊，或者是这个手部啊，稍微我们缓解一下，这个病就可以慢慢的来自愈了。这种说法到底对不对呢，主任？这种说法有很多道理吧，因为腱鞘狭窄腱鞘炎它是一种无菌性炎症，它们在急性期的时候，它充血啊，就是水肿啊、渗出啊这些东西比较严重，它卡压也比较严重，症状也比较明显，疼痛也比较剧烈。那么随着过一段，你通过治疗啊，或者有一些不治疗以后，它的炎症会减轻，就是说这个腱鞘和这个适配度又好了，又恢复接近正常了，那么它滑动又恢复正常了，那当然它的症状会减轻，它其他的有的人就可以自愈了。刚才谈到那个李阿姨，像她这种情况呢，就要肌腱嵌顿，她就需要手术解脱了，因为她你让她自己恢复已经卡住了嘛，你卡住其实有的时候是很难把它回位。有的能回位呢，假如说像扳机指，其实扳机指呢就是一种能回位的嵌顿，
那么往往呢，他今天能回味了，那么第二天呢，他又犯了，还是这样，那反复摩擦呢会越来越重。什么时候需要手术呢？有几种这个手术性症，就是说你得这个病以后，你影响你疼痛非常剧烈了，影响你工作啊、休息啊、生活啊这些，因为这是个很小的疾病，你没有必要说因为这么小的一个疾病，你影响你生活、工作，因为它很容易解决。再一个呢，就是说它长期的犯。就是说你反复的治疗，你通过吃药啊、用支具啊、休息啊各种各样的治疗措施，加上封闭，你好了一阵以后，他过一阵又犯了，又好了又犯了，他反复发作，这样的话就是说建议他手术治疗。还有一种呢，就是刚才提到那种看顿夹住了，这也需要手术治疗。主任，其实一说到这个手术这个词儿呢，我们大家都挺担心的。那王主任，我想问一下，这个腱鞘炎的手术它复不复杂呢？这个术后多少天就能够恢复好呢？腱鞘炎呢，它是如果是小孩的话，它相对复杂一点，它并不是它的手术复杂，因为小孩呢他没法合作嘛，臂丛神经麻醉不行，所以它需要全麻，这样稍稍的复杂一点。那么对成人来说，这个手术呢是非常小的一个手术。手术有几种，一种叫小针刀，就是说正规的医院或者现在大点的医院呢，还是对这种接受度比较差，就是一些中医啊，或者就是有一个小刀伸进你皮里以后，把这个狭窄的那种切开，因为这种是一种盲切的手术。因为我们医院呢，就是像一些特别正规的医院，还不是采用这种方法，因为这个腱鞘吧，一个是狭窄的长短不同，同时呢，它有的时候有囊肿也不一样，再有呢，它这个腱鞘它在外边，尤其侧方呢，它有神经和血管，尤其是指神经，用这个刀盲切的时候，很容易把它切到，因为我们做手术知道，这个东西离这个肌腱这腱鞘非常近。同时呢，有的时候肌腱被卡呢，长时间被磨损以后有变性，那你这个针刀进去以后，很容易把这个肌腱勾断，或者把肌腱切断，副损伤也比较大。所以我们还是不主张用小针刀，还是用手术。手术的切口呢也不大，大约2厘米吧，缝那么3针。手术后呢，就是也不怎么限制活动，马上就会好了。只要拆完线以后呢，基本就恢复正常了。王主任，我想问一下，那像我们之前提到的李阿姨，如果说她做完了手术之后，她还会复发吗？这种手术是非常确切的，可以说吧，应该说100%不会复发。如果像我们专业的手术医生做这种手术的话，把它彻底切开，100%不会复发。另外呀，我想咨询一下，就是像我妹妹，她是一个标准的键盘侠、手机党，每天就喜欢玩手机。但是我发现呢，她就是在这个手部就是大拇指的底部也是出现了咔咔作响的这种情况，我想问一下，那他是这个腱鞘炎吗？这就是所说的那个拇指手或者是手机手，因为经常把手机翻过来以后，基本用拇指摁嘛，所以这种叫拇指手，它就是一种腱鞘炎的拇指狭窄性腱鞘炎的一种俗称嘛。它咔咔响的话，就是说肌腱这个有结节了，这个结节通过这个腱鞘的时候已经有摩擦比较剧，就是非常有一种咯噔咯噔响的话，那就是肌腱的结节比较大了，是这种情况。哎呀，说到这儿啊，我就是特别想问一下咱们主任，你看像刚才小鱼姐她的这个妹妹都已经得上这个腱鞘炎了，我就想知道，那在我们生活当中，我们怎么来发现自己是不是得了这个腱鞘炎呢？腱鞘炎呢，首先它就是疼痛。发病呢主要是这么几个年龄段，一个是轻，就是哺乳期吧这一段，还有一个更年期这一段。同时呢，就是这个人呢，就是总用这个手指头反复的用，多次的用，这样的状态呢，而且引起他局部疼痛了。你疼痛它是根据这个运动有关系的，因为腱鞘炎嘛，一定是肌腱，它就是本身的运动组织，它跟你的手指的运动有关系，运动加动。同时呢，刚才说那几个点，因为手得腱鞘炎就这几个部位，一般的拇指还有这个其他四个手指的根儿这个地方，还有一个就是颈突腱鞘炎，就是叫妈妈手嘛，就是这个地方抱孩子哺乳期的时候，这地方有这个腱鞘炎。如果这几个特定部位疼痛一摁呢，疼得很厉害，同时呢跟你手指的活动有关系，要是有咔咔响的话就可以确诊了。那王老师，那您说您之前的时候
提及了一个腱鞘炎的名称，叫做屈肌腱狭窄性腱鞘炎。对，那难道腱鞘炎还分很多的种类吗？腱鞘炎当然分很多种，就是一般最多见的刚才说了，就屈指肌腱。那么伸肌腱呢也有，就是刚才说那个妈妈手那个，就是伸侧的，尤其抱孩子嘛，他在这面就是抱着嘛，小孩这个桡骨茎突腱鞘炎，还有就是桡骨远端骨折以后，这个地方骨折它位置变了，骨折的位置变了，它当然这个鞘管的位置，这个鞘上面是纤维鞘，底下是骨头，你骨头位置变了，当然这个鞘管当然就变了，所以它也引起这个腱鞘炎。还有尺侧这个伸腕肌这个腱鞘炎，这是手上最容易发生的几个，一个屈肌当然最容易发，还有一个桡骨茎突，还有一个尺侧伸腕肌，这都可以。还有肩膀这个就肱二头肌腱那腱头炎，原来有的人把它说是肩周炎的一种吧，其实它就是一个肱二头肌长头腱在这里边它老是滑动，这个你在收缩的时候长头在这个也是一个腱鞘，那个是疼得很厉害。同时呢足部也有，足部包括跟腱，包括那个屈指啊，那个伸指啊，还有屈拇伸拇，这些都有一些腱鞘，当然这些并不是太常见，没有手常见，但也有这些腱鞘炎，很多地方都可以。这回明白了，就是腱鞘炎不只是手部才能有，脚部也能有。有一种痛叫腱鞘炎，消除很容易，用对方法很关键。如果您患了腱鞘炎，一定要让手腕得到充分的休息，如果病情严重，一定要及时就医了。那严重时腱鞘炎会不会引发什么并发症呢？我们又该如何预防腱鞘炎的发生呢？别走开，广告过后更加精彩。让老慢支告别咳痰喘，让哮喘慢阻肺不再反复发作。健康朋友圈联合燕都呼吸病医院共同打造让爱呼吸公益活动，详情请咨询024-2283-7999。中医传承，匠心悠远，高真堂传承国粹，弘扬中医药文化，创新理念技术，全生命周期诊疗养一体，医疗连锁，对常见病、慢病、疑难病，未病先防，预病防病，以病防错，预后防复，一人一方，辨证施治，造福百姓，助力健康中国梦。大医精诚，良医好药方显效，熬制浩繁医人心，高真堂道地药材秘法炮制，好医好药好高方，提高诊疗效果，为健康保驾护航。欢迎回来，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健康朋友圈节目重女轻男的腱鞘炎。那今天做客我们节目的嘉宾呢，是沈阳医学院附属中心医院手外科王延生主任。那王医生，您的出诊时间是什么呢？我出诊时间是每周五的上午9点到11点半，在我们医院沈阳医学院附属中心医院的门诊4楼。王主任啊，前几天啊，在网上看到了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当中啊，是一个3个月大的小婴儿，他的手指头啊总是伸不直，听说他就是患了这种腱鞘炎。主任，我想问问，你说这婴儿这么小，他怎么也能患上这个腱鞘炎呢？现在就腱鞘炎分先天性的，还有一个就是当然是后天性的，还有个继发的，还有原发的。那么小孩这种呢，就是先天性的。现在小孩的手的腱鞘畸形有多种多样了，现在排第一位的已经变了，就是这个狭窄性腱鞘炎，一般都是发生在拇指，因为在发育的过程中嘛，还是这样，他发育的就是这个腱鞘和肌腱呢，可能匹配度比较差，就是腱鞘呢相对这个肌腱比较狭窄了，这样的婴儿出生的时候他就已经有了，往往是，但小孩吧他自己也不会说，他手呢也不会，基本呢。他不会组数，他也不会告诉别人，那么他的蛆群但往往都是一开始家长也不是太注意，刚开始生孩子的时候，小孩刚出生的时候，他注意的更其他方面了，就是大的方面长得什么样啊，或者手有没有，假如说有畸形是不是多手指头了或者连着了，这种更惹人注意。那么这拇指的蛆群呢，往往都是几个月以后
妈妈才注意，哎，这手怎么伸不直了呢？有的时候也是扳机指嘛，他一伸以后刚帮人响一下，完了过一段又回去了，再一伸还是响一下，啊，这种呢就是先天性的这种下颌腱鞘炎了。王主任啊，您看这个腱鞘炎呢，一般它都发生在我们这个手部这个关节的位置，那这个是不是会引起什么一些并发症呢？最严重的并发症其实就是瘫顿性的，就是瘫顿夹住了不会动。当然我见过最严重的并发症呢，就是有磨断的，这样也有，但是非常少见，所以它引起的并发症呢并不多见。它主要是就是这个原发的这个疾病，它假如说像小孩的有一些先天性的，如果长期的肌腱被瘫顿住以后，它的并发症最主要是就是小孩的关节发育，因为小孩关节吧，你的力线在哪儿，它的发育就在哪儿。如果长期的这个关节是屈曲状态的，那么它的关节面就是倾斜的，那么所说的并发症可能这个是比较严重。为啥小孩呢我更积极主张他做呢，就是这个。那主任，这个腱鞘炎它的诱发因素除了我们常说的这个疲劳之外还有什么呢？下颌腱鞘炎最主要的这个一个是反复的，就是用你的手指这种运动呢会多见，比如我们刚才说了这个那个叫拇指手，就是拿手机的老是用大拇指嘛，老按这个手机，还有一个呢就刚才说了就是那种叫妈妈手，这些吧，就是说你要改变这些习惯嘛，就是你总用这个手，你假如织毛衣，有的人就总是在织毛衣，他就像习惯一样，就是说他只要闲下来就织毛衣，那么这样很容易造成这个手指的一个腱鞘炎。如果像这种的话，你就是修改这样的运动，这是第一个。第二要多运动也一样，要多休息一下，同时呢有的用有一些支具吧，有一些支具把它防护一下，同时要疼痛的严重呢用一些药物啊治疗，这都是可以的。王主任，刚才啊咱们已经聊了这么久了，我想咱们电视机前很多这个圈友肯定特别想知道，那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我们到底应该如何来预防这个腱鞘炎的发生呢？我们在生活当中应该注意些什么呢？刚才预防呢主要是说你不要反复剧烈的或者是重复的使用这个，一个是手指，同时呢要做一些休息，假如说你用一段以后呢要休息一下，同时呢做一些支具类的防护，要把它就是如果是你要总是去拇指的话，你要做一些伸拇指的一些防护，最主要是这些注意这个手指的运动的一个时间还有强度，不要过度的应用这些手指。王主任，那您有没有什么动作能够帮助年轻人面对于他们喜欢玩手机喜欢玩电脑然后导致手部有点疼痛的人，帮他们来缓解一下？小鱼，我算是看出来了，你这就是给咱小妹儿谋福利呢，我都看明白了，但是到底有没有这个什么方法呢，还得请咱们的主任来给大家讲讲。其实最主要的动作呢还是就是拉伸的动作，也其实我主张是说你这样手指头几个对上以后做拉伸的动作，还有一个就是说握拳的这个动作，其实还有一种呢就是说你像小孩我觉得是比较有效的，小孩因为他有的时候被看顿住了以后妈妈有的时候很着急，不要突然的用力掰他，就是说你可以顺着这个肌腱的方向呢做揉搓，就像你手被什么卡住了一样，那么你就是说你顺着这个方向的揉搓呢可能会有效。还有一个是横向的，横向和纵向的，横向的意思是使这个管呢让它打开一些，就是说通过揉搓呀、或者这些，竖向呢主要是通过这个纵向呢使这个肌腱结节呢把它抹开嘛，它就很容易过去了。所以这么两个动作，顺着这个肌腱的走形还有这个鞘管的分布，这么两个动作呢，当然你要是揉的话要轻柔一些，不要是反复的手法非常重的那种揉搓，但是疼的时候比较重的时候或卡住非常严谨的紧的时候，这个时候就不要做这个动作了，这主要是起一些预防啊，或者在轻的时候不是急性期的时候可以用这些动作。主任刚才推荐这两个小动作啊，我跟着按了几下，我觉得还真的是挺舒服的，既简单而且又好学，那大家没事的时候啊就可以自己跟着学起来，一起来按摩一下。当然了，电视机前的圈友，如果您对这个腱鞘炎有任何的问题的话，都可以随时拨打我们的栏目电话024-2318-6065向我们进行咨询，或者呢关注我们的公众号辽视健康朋友会来给我们进行留言，我们都会第一时间来帮您解决难题。
让老慢支告别咳痰喘，让哮喘慢阻肺不再反复发作。健康朋友圈联合燕都呼吸病医院，共同打造让爱呼吸公益活动。详情请咨询024-2283-7999。外面脆脆的，里面糯糯的。嗨盖大测评，看它行不行。五黑粗粮饼，小小的一个饼啊，却聚集了五黑加一红，黑豆、黑米、黑芝麻、黑枸杞、黑桑葚，一红啊就是红糖。这么多原料最终融合成了这么小小的一张饼。说长期吃它呀，不仅对头发好，而且啊健康还养生。追求健康的你可千万别错过哟。怎么才能加入大海热线会员啊？打开手机微信扫一扫，就扫这个二维码，看见红包可劲儿点，出了二维码按住识别授权登录，加入会员就能抢红包，微信支付里就能查到。哟呵，红包真到账了，没发挥好，怎么还能抢？打开手机微信扫一扫，还是扫这个二维码进入抢红包页面，点击右侧转发按钮，出来个大海兄弟的海报，按住识别转发给亲朋好友，他们加入会员你还能抢现金红包。大家好，我们是辽宁工匠，弘扬工匠精神，弘扬工匠精神，弘扬工匠精神，筑梦技能辽宁，筑梦技能辽宁，筑梦技能辽宁，辽宁城第一届职业技能大赛，值得你来，精工利器，匠心铸魂。我为辽宁助力，强技能，强技能，强技能，新辽宁，新辽宁，新辽宁，创未来，创未来，创未来。辽宁省第一届职业技能大赛，等你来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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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咳痰喘规范治疗是关键，沈阳燕都呼吸病医院专注于哮喘、气管炎、慢阻肺等呼吸慢病的精准治疗。今天呢，非常感谢我们的王老师来进行科普，让我们对这个腱鞘炎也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那王主任，节目的最后了，您还有什么想要叮嘱我们圈友的吗？腱鞘炎呢，是在我们出门诊是最多见的一种疾病，往往影响呢是一些女性的老年朋友。这个病呢其实是非常难受，疼得也非常厉害，可以到医院呢，就是说在医生指导下或者做支具啊或者手术啊或者其他的治疗，效果是非常不错的。希望大家呢不要是有恐惧心理。非常感谢王主任的分享。那么在这里要提醒咱们电视机前的圈友，大家呢一定要把主任刚刚讲解的这些都牢记在心。那好了，今天节目到这里就要结束了。想健康就到圈里来，明晚20:20。